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联合时间嘅欢收看10月25日中嘉台南电影新闻。面对民意压力，议员创全兄弟钟志顺再次提出咱房屋税课税争议，批评房屋税调整欠缺正当性，伊认为行政院应该提出修正案，加力欢迎做伙解决法律争议。那么，伊无排除甲人民做伙拍行政诉讼。针对廉市房屋税调整，市区表示并无会所也无违宪，但议员创全认为当中有立法遗漏甲行政怠惰的问题。至于每3档都要重新评定房屋限值，但为过30档内拢无调整，所以因为中央一份公文得大幅度调整，因此希望行政院对房屋税条例再做修正。房屋税条例。确实在民国90年有修正过，那或许他是真的因为司法官大法官会议369号解释认为你有冲突必须要解决，你别当安尼放点点，或许是因为这样，结果怎么只修房屋税条例，土地税法187条，你要修了这一该修靠，这一该功夫靠人安尼修一个，迄个无修。土地税法，我那给你保留那一句话人民自用住宅得免征税，可以免征，不是冲突吗？还是存在啊？然后还要事后用解释的方式讲这是特别法优先适用啦应该优先适用，应该啦想当然尔啊，你看对，人民无辜因为过去确实是30年来因为当时过去的政府没有去做相关的调整。好，那么确实整个房屋的一个现值跟它的一个价值跟课税的一个状况，其实已经跟实际的现实的情形已经不同，好，已经没有办法符合实际的现实的一个情况了，好，所以我们做这样的一个调整，那也在相关的冲击减到最小啊。不过刚刚议员所提的这些包括法律上的见解，还有法令上的一些是不是还有解释的空间跟探讨的空间我们会虚心的我们带回去再做一些讨论那么也会虚心的来看这样的一个法令的见解是不是还有再进一步说明或者是改进的这个空间。议员表示，房屋税调整应该秉持宪法的法律原则，保护人民权益无受侵害。建议市府应该调降房屋税，比较台中市政府的做法。而行政院也应该做出全国一致性的限制，那么将无排除甲人民做伙拍行政诉讼，也就是政策性的公民投票来解决。但是，本山林根采访报道。这算议员吴通良伫钟志顺关心地方交通的建设，包括六家西外环道路的开辟进度，以及关田区南120线到底当时会当拓宽，拢希望市府重视地方基台正规建设，会当如期开工。关田区南120道路原本规划42米，但现况只有8米宽，而且阁是容易淹水地区。在莫拉克洪台时，阁曾经造成各中心不幸被大水淹死的事件。虽然市府当时答应要重建，不过到今却无任何下落。因此，议员吴通良再度为地方请命，要求赶紧拓宽。要做莫阁继续未来迄个囡仔会牺牲，阁未来阁互咱已经阁来产生遗憾啦，安尼就较不应该啦。这个我请咱苏局长跟彭局长2个人共同来找水利署。咱人大院长伊曾经嘛甲答应讲要做来透过这个局长关田区的经济做伙来处理。另外，6家西外环道路目前正在进行用地征收，不过有人会业者反映，市府提供的地上物补偿金额并无法度符合温室、浪费材业等等的成本，但配合地区发展只好接受。对此，议员希望市府会当再重新评估补偿办法。伊讲的，伊的梦是1分地，来
起一地分地来130万，为什么？伊讲伊2分地你要补助伊30万，一分地伊得爱起130万的梦想，这是干那建筑物的部分啦。那么伊内底的迄个兰花爱拆走，就无法生产啊。干部局回应，针对地上物的补偿办法，有90成以上的民众拢愿意接受。而农业局则是表示，会邀请专家讨论，再进行评估。但新闻早上林根采访报道。为了原来玉井糖厂的大巴年事件纪念园区，因为地方争取早年兴建旧糖厂的火车头会当重返玉井，所以议员王俊涵上午伫总咨询再次提出建议。技术文化局表示，因已经加大糖接触，不过却被对方拒绝。为了玉井相关的大巴年事件纪念园区，目前周边有物产馆、甲旅游服务中心等设施，拢是属于静态参访活动，欠缺多元旅游体验。因此，在地根期待之下，议员王俊涵向文化局争取正式制作大糖火车头，希望借此吸引人潮，带动发展。家己迄方面人又要一只互咱，麻烦你这个较紧搞量。伊拢柴油的啦，啊柴油无要紧啦，哎，迄个啊较早迄嘛食柴油的。无伊原底咱原底迄台吼，型较无共款，啊，从咱的玉井糖厂的关系较密切啦。啊，真若凊彩掠一台火车头来扛，其实无从地方遮的台期待吼，可能有落差啦。啊，无要凊彩掠一台来扛，其实是简单咯。对，啊凊彩掠一台来扛倒啊，咱的要求安尼尔。无啦，啊，另外咱文化上、历史上。你去共掠，要凊彩掠台咧要讲，啊，即只都含玉这只甘皮兄弟啊的，哦，啊，即摆就去放伫家里，咱甲带倒啊遮，无，啊，即就好。伊毋是甘皮的指示要互人议员，伊是较新的、较新款的。另外，针对玉井公有市场西边整建案，议员要求市府重视摊商安置问题，建议暂时安置玉中段662地号，并希望该地也会当开发临时停车场甲公园绿地，以解决交通问题。玉井市场，咪山仔市哦，西边边即个已经足厚足烂，啊，水沟佮顶甲条啊。水沟这个条啊尔，啊，即摆市场电锁嘛袂通，因为水沟太条的嘛。哎呀，咱去甲咱处理你，安尼好唔好？对着整建，经发局表示，目前已经编列1800万，明年就会进行道路变更审议，并预计伫107年12月底完工。咱新闻早上林根采访报道。因为原本定下晡要审查民政局预算，不过因为李林整编的争议，互审查无度进行。需要担任主席议员古木哈少，不过现场国民党团议员的意见，就拢推啊，将民政局预算案延后，引发因大不满，认为这根本就是恶霸，无尊重民主。下午伫市议会举行的民政局预算案，因为区里整合争议，佮加上议事厅主席无顾大家意见，大主大意延后民政局的预算案，引发国民党团强烈的抗议佮不满，认为这是非常无尊重民主的做法。今天紧急召开记者会，国民党团绝不赞成今天主席的裁示，因为现场的议员，我们表示不同意，主席完全不尊重我们议会的同仁的意见表达，就妄自敲锤，把民政局的预算摆到后面。我们当场表示抗议，不同意。那后来经过陈朝来议员清点人数之后，主席已经敲锤喊散会了，他还继续对着麦克风说：“我们明天是省劳工局的预算。”我想。我翻遍了这个我们的这个议事规则了哈，并没有看到主席有这样子的一个权利，所以我们等一下要请这个法制单位来说明。如果明天如果民进党是咱的主席古华就敢再召开小九新代审，那我们不行，暴力相向，别让匡正他不自作为，我这块看过了啊。因为
市会国民党团也表示，无承认安尼无民主的表决方式，也表态明仔一定要先省到民政局的预算，啊无一定会抗争到底。咱新闻网之后采访报道。今日立正行政院长赖清德提出消防兄弟抓抓胖，虽然不是因原本工作内容，不过为民服务是做功德这款发言。下晡议员林美燕、林彦章嘛召开记者会，希望当厘清这款工作单位为消防兄弟的权益来争取。根据台南市消防局统计，大台南平均一档消防兄弟在处理8000外件抓抓或者是抓胖案件。这款案件不但无属于消防的职业专业范围，也互消防兄弟加了侪工课甲风险。下午两位议员市员林美燕、市员林彦竹召开记者会，希望厘清工课的范围，并争取消防兄弟的权益。这种是真的要人命啊，要人命啊！你直接包括我们警消也做这个在所有的训练，包括兵小也是这样的训练。你不带专业的情况之下，你竟然要把他们推在最前面、最前线去执行，去那个执勤。你看对这代人有公平无？公不公平啊？公不公平啊？警消不管他们的工作的辛苦，又来加重工作，我认为这个是不合理的哈。有会消防局甲农业局主管面对议员的询问，拢表示，进前侪民意代表拢表示，希望将抓抓胖的业务交予农业局处理，但事实上农业局也无这方面的专业人员，所以因目前规划将抓胖的工作，要经由农业局委外包来去处理。抓抓的部分，未来希望由消防人员做专业训练，提供争取更悬的保险额度。互消防兄弟会当更加安心去执行安尼业务。咱新闻网之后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正确开启车门很重要，不然怎么开呀？下车要转头注意后方来车，再慢慢开车门。这是两段开车门啦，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因为很重要，所以要说3次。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中华邮政为了响应政府长期照顾政策，特别串联全国20个中心，发起老大人运动。24号，台南邮局伫局长苏庆辉亲自带领来到台南公园，每一位参加长辈拢度过健康快乐的休闲运动。为了鼓励英法的长者多多行出户外，台南邮局伫10月24号这天举办银发踏青乐悠悠运动。所有参加运动的老大人，伫经过邮局人员带领热身了后，就启程出发，前往台南公园，度过一个健康又个快乐的时光。今仔出来有欢喜无？啊，有啊，欢喜啊，当然欢喜啊！80几岁各登出来讲，太欢喜。好，谢谢你哦。谢谢。这届活动的举办是因为中华邮政公司响应政府长照2.0政策。串联全国20个责任中心局所发起的，目的是希望长者会当运动健身，拓展人际关系，成为不老运动的最佳写照。这一次是我们董事长的发想，我们王国才董事长的发想。他认为说，我们邮局为了善尽社会责任，那对于这些长照啊，虽然我们没有办法像那个长照那么内行、那么专业，但是很多邮局我们可以做到的。譬如说，我们原来就是在关怀独居长者。那这些的话，我们从93年做到现在了，都一直没有间断过。那这次长照2.0呢，我们就从
帮忙我们这些老人家那些长青长者哈，去带他们走出户外。所以我们这次就是踏青，让这些长者呢，能够参与这些走出去，不要宅在家里面哈，然后多增加人脉啦，然后多看看一些外面啊哈，然后呼吸新鲜空气。所以我们邮局20个责任中心局一起来办这个活动，然后我们等于是说让这些长青长者感受到邮局这些关爱，然后展现邮局对我们这些社会责任的一份心意。台南邮局响应政府建立以社区为基础的长期照顾体系，落实长者长青不老乐悠悠的目标，让因发的长者活了更加有品质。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另外，同款针对适当的关心，也有由免费社会福利慈善基金会市立病院等单位共同主办的健康舞蹈才艺比赛，尚有300位超过65岁以上的长辈组队参加，除了丰富适当人伫社会生活，更希望推广健康老化概念。自台南北行政区在立基队伍，大约300位超过65岁以上阿公阿嬷组队参加健康舞蹈才艺比赛，会当看出每一位拢是精心打扮，并且卖力演出，也将自创的表演道具搬上台，热情活力，艺术少年人。由国区里热情参与长辈当中，也有高龄98岁来自七股树林社区的黄金庄，每一天每家练白血定相当勇敢。你今年几岁？我今年98。我哋即摆拢早时早拢去运动到5点半出，我到6点半都入班咧。入班到啦。这大鼓嗰度练啊！台湾已经是高龄社会，未来更将进入超高龄，所以如何在地安养、健康老化，一直是各界关心的焦点。所以，免费社会福利慈善基金会透过健康舞蹈的才艺比赛，就是要鼓舞大家透过活动、联谊交流，够老赶快当参与社区。透过这种今天的活动。带动整个社区，大家能够动起来，大家对整个身体方面的一种活动，要活就要动，每年都有这个机会，那能够将这个长辈呢带动起来，让他们要活就要动的理念能够传播到整个社区里面。所以，大人伫欢乐的舞蹈甲音乐声中，参像享受一场大型的嘉年华，嘛提前度过99中央节。但新闻本集我故意采访过了。2017次巨人杯全国小棒锦标赛25号下晡伫台南正式开幕，来自全国32个队伍将进行一连串的比赛。其中，美国亚利桑那州嘛特别派代表队参加，互整个比赛更高看头。队长市长嘛到场鼓励，希望所有选手拢会当留下一个美好的回忆。伫西门国小鼓队甲协进国小啦啦队拼以后，嘛为第8届巨人杯全国小棒锦标赛展开序幕。仪式一开始，由顶一届冠军东园国小举行冠军旗啊，接连续3档踢下冠军，得当永久收藏。会中代理市长李梦燕表示，这摆比赛除了要传承永远无放弃的精神以外，嘛希望选手会当留下济济美好的回忆。开球！请各位热烈的掌声。市府举办这样的一个巨人杯，就是要纪念当时在这样艰困的环境还能够得到世界冠军，那而且赢得全国民众疯狂的支持跟这个欢迎。希望少棒赛是一个非常愉快、非常快乐，让小朋友可以一起切磋球技，
一起很自由自在，很在里面可以找到棒球的乐趣。这摆参加比赛队伍总共32支，有600位选手，其中嘛包括来自美国亚利桑那州图桑市的代表队，希望将冠军旗砸回美国。比赛将伫小巴球场举行，这摆嘛有网络转播，欢迎民众做伙为选手加油。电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2017新市摩托节的系列活动当头一日，摩托小姐正式宣布，20号下晡伫新市农会展开初选，而整个选拔会当讲是摩托产品的嘉年华。而经过3点钟激烈比赛以后，选出9名摩托小姐、3位摩托先生来取得决赛资格。43位报名来自各大专院校的参赛者，伫取消微分限制以后，更到自行参与盛会，而且每一位拢为摩托做了真深的功课。伫农会开发的10几项摩托产品当中，选家己介意来做小说明，除了展现最佳仪态，并且以生动活泼的方式来行销摩托的特色甲应用，来拼进入决赛资格。罗品珍小姐就读于远东科大观光英语系。今年我们为了让更多元化的族群可以来参与我们这一个毛豆文化的推广，所以今年在这个参赛的限制上面就取消了这个未婚的限制啊，所以我们今年也可以看到在43位的报名的这个资格当中，有几位我非常的感谢你们愿意来一起跟我们新市农会到今行来帮我们宣传我们的这个毛豆系列哈。今天整个活动的宗旨就是在我们希望透过这些活动那来帮我们新市的毛豆这个产业来做一些更广、更多元化的推广。会中评审针对参赛者所具备的摩托产业、以台甲行销能力进行公开评选。伫经过3点钟激烈比赛以后，有9位小姐、3位先生入选，取得决赛门票。因为今年没有年龄限制，所以很高兴，也谢谢农会给我们这个机会，让我们能够站上了舞台，走上伸展台，跟那个年轻人一比高下。可是我从小个性很害羞，因为岁月的洗礼，还有历练，所以变成现在我是个舞蹈老师，也是个专业美容师所以我想借由这次的机会来参加农会的这项选拔，能够有机会帮我们新市。还有一点要介绍的是，我是当地的新市在地人，可以帮我们农会做一个代言人。所有今年总决赛候选人在为礼拜上午嘛将阵容深化，参与关怀老人的公益活动，并且接受仪态训练课程。11月4号各再次评鉴，以检出新化摩托产业的最佳代言人。电视新闻综合采访报道。现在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现在是好天有时晴风天气，温度22度到28度，不落雨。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收看，在为你15号中港台电新闻，咱再会。